刘强东在美短暂被捕前后发生了什么？相关记者走访了两处和案件高度相关的地点，获知更多细节。在8月31日被正式逮捕前一晚，刘强东曾与近20人在位于明尼阿波利斯上城区第一家日本餐厅就餐，在店消费了近20瓶红酒和20多瓶啤酒，多人醉酒。另一名知情人士则向记者透露，受害者为明尼苏达大学的中国籍学生，案件发生在校外的一间公寓，而刘强东则于次日校园内被捕。相关记者走访了日本餐厅 Origami 折纸与明尼苏达大学卡尔森管理学院，两地均位于密西西比河的西岸，两地之间车程约15至20分钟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